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黎文杰新时代频道，我是刘文杰。今集就想跟大家讲一些关于制裁我们中国的事情。首先第一件事就是联合国已经公开讲了，其实单边制裁我们中国其实就已经违反了他们国际法，希望他们就是那些欧美国家不要再做这些这么愚蠢的事情。但是这样，联合国讲的事虽然是有力，但他没有执法的权力，而且聯合國說出這件事之後，其實加拿大和美國是再做多了一些更加壞的事。加拿大就想配合美國在搞事，增加我們中國電動車的稅，那就繼續違反國際法啦。而美國那邊就繼續硬硬就說新疆有強迫勞動，就禁止進口26間的中國棉花企業的產品。基本上全部这些指控都是无证无据，是纯粹为到他们自己的政治那边去做一些政治的行为。当然他们违反国际法，那么怎么呢？那他们都不理的了。为什么？他们根本上是视法律如无物。到底整件事是怎样，我们一起一起看看。在影片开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赞好、留言、订阅文杰新时代频道，记得按个铃铛仔，按个全部，大家就不会错过任何的一段影片了。在日前，联合国的特别报告员就已经讲一件事，就是说基本上世界很多美国的同盟国，他们对我们中国去实行一些单边制裁，其实是违反了国际法。这个的联合国特别报告员也说，对我们中国的单边制裁呢，首先第一件事是犯了国际法，也都不符合国际的一些规矩，所以他呼吁各国应该解除对我们中国的一个制裁，并且采取强而有力行动去压制他们管辖的一些企业和他们其他的行为，其他的行为体系，其他的附属机构，一些过度遵守制裁的行为。联合国的人权理事会公布的新闻稿里面就讲到明，就是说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单边强制去做一些措施，对人权负面影响的问题特别报告员叫做窦咸 ，OK？ 咁但是他不是中國人嚟嘅嚇 ，OK， 假個中國名嚟去嘅啫嚇。佢基本上已經喺5月6日至到5月17日係到訪過我哋中國，調查美國等西方國家佢哋所實施嘅單邊制裁我哋中國企業、中國民眾，令到佢哋係冇辦法享有一啲即係正常嘅交易，亦都話佢哋即係話我哋中國係有一啲人權嘅問題啊、成啊等等。咁啊，睇下西方嗰度做呢啲制裁造成嘅影響。呢個窦咸喺訪問期間，亦都係會見咗來自各個唔同國家同埋地方政府嘅一啲機構啊、非政府組織啊、外界代表啊等等唔同嘅嘢。除咗首都北京之外咧，佢仲訪問咗烏魯木齊、石河子、昌吉、和田同埋深圳。這個窦咸就在星期五5月17日在下午的時候去了北京，舉行了一個新聞發布會，也都介紹他今次到訪的初步調查結果。他就說了，由於單邊制裁本身或者外國企業和實體過度遵守這些制裁的措施，所以外國的企業在中國的商業活動的下降和全球市場來說是造成了重大的損失，也都造成了一些失業，從而破壞了社會的保護計劃，對最脆弱的群體造成了一些不成比例的影響，尤其是勞動密集的部門，包括婦女、老年人和所有非正規的就業人員。窦咸也都說，這些制裁除了損害我們中國的經濟和民主之外，還有是對人民交流和科學合作產生了一些負面的影響和作用。他也都說了，新疆也都受到很多不同的影響，也都是受到的影響比較嚴重一些，主要經濟部門和跨境還有是國際供應鏈也都是有很多不同的影響的。
咁啊，亦都係擔心同嗰個地區有一啲嘅叫做商業聯繫，所以咧基本上咧係令到新疆呢一度咧係被 isolate 咗嘅 ，OK， 被強行地拱開咗嘅，亦都會受到一級同埋二級嘅制裁而中斷咗有好多嘅聯繫。專家收到呢啲資訊之後咧，第三國工作崗位減少。生產活動中斷以及國際人道主義項目暫停，都係會受造成到一啲國際嘅負面一個叫做日出效應。竇鹹亦都話啦，咁啊對新疆任何嘅有罪推定，全部都係錯誤嘅。即係你話新疆有問題，呢啲全部係錯誤嘅。呢一個嘅有罪推定嘅基礎上咧，喺呢一樣嘢實施制裁咧。是嚴重地破壞了訴諸於司法的機會和正當程序和無罪推定的基本原則，所以他說制裁國是沒有提供證據去證明受制裁的個人和實體是有認罪，是有一個的問題、OK? 被制裁的個人和實體向制裁國法院體系提起一個叫做行政和司法仲裁能力是極其有限，因為他們都是平民、普通企業，你要去美國告美國政府是很困難的，因為這種的訴訟往往是費時非常之長，費用也是非常之高，也不透明和效率非常之低，也是受到、就是、他們美國政治的影響。竇鹹就呼籲各國尤其是一些實施制裁的國家有效解決他們旗下管轄的企業和其他實體過度遵守這些問題，以減輕或者完全消除任何不利人道主義的影響。他都強調在域外實施單邊制裁亦都是犯法的，並且呼籲不要用這些二級制裁來規避針對第三國或者他們國民和公司制裁的一個、限度額度，在這裡取消他們已經實行了的制裁，並且撤銷一些過度有問題的刑事和民事指控。很明顯，這個聯合國的調查員也都是罵美國，他沒有指名，但他是罵美國，說他們的制裁呢是絕對有問題，也都說根本是沒有那樣東西，他所說的什麼新疆強迫勞動、等等各方面的東西基本上沒有證據、沒有實體，亦都基本上佢講咗就算數，係冇證據去證明有呢樣嘢嘅喎，所以希望即係佢哋可以係正正常常咁，即係做呢樣嘢咯，即係正正常常咁去做翻一個叫做貿易咯，唔好亂咁嚟咯，咁樣係令到全世界都係受損嘅。呢個竇鹹在記者會裏面話啦，歡迎中國通過其他制定嘅反制裁同埋阻斷立法，佢認為咧咁樣咧係。最大限度地可以減少過度遵守和保護我們中國實體和個人權利而採取進一步的行為，即是說我們的反制裁法等等呢其實是有效的，是符合國際的主義的，是符合聯合國的報告的、okay? 但美國所做的是不符合聯合國的法例，但美國是不理他的，美國在同一日將26間中國的棉花企業是列入了禁止進口名單，他竟然間是說因為這些企業呢是涉嫌跟新疆強迫維吾爾族勞動有關，那就死了。其實如果你要說的話，我們中國其實是不止強迫這個叫做維吾爾族勞動，是所有生存的人都勞動的，強迫勞動的，要賺錢啊，要做貢獻啊，要去生存的嘛。美國你也是強迫勞動的，你何止添啊，美國你強迫打仗啊，是不是？美國有什麼美國人可以不勞動的情況底下是可以是自己想怎就怎的，沒什麼人是可以做到這樣的，除了那些富豪退休那些，是不是？那他說跟強迫勞動有關，那你美國你沒有強迫勞動嗎？美國人一出世就已經強迫勞動啦，強迫讀書，強迫勞動，強迫做嘢，強迫賺錢，基本上全世界都是這樣，又關什麼事呢？他硬要拿個名目出來。被禁止的26間公司還包括中國棉花貿易商和一些儲存的倉庫，
大部分都在新疆以外運作的，當中21間就被指他們在市場批發市場上面獲取和販運來自新疆的棉花，其餘5間就是採購新疆棉花。中糧集團旗下的中紡集團就被列入這個制裁的名單之中。這樣也可以，即聯合國那裡就說、哎、你們這樣做不對，但是美國就同一日就說，我理得你們聯合國說什麼，我就繼續制裁，甚至乎制裁得勁一點這樣的事。但是美國所謂的這些什麼強迫勞動、啊、各方面的事情有沒有實際的證據呢？從來都沒有，只是找一兩個戲子出來就說，哎呀是啊，那裡強迫勞動啊，就算數了，完全沒有。甚至乎那個實施強迫勞動的名單裡面、啊、有那些什麼新疆不知什麼那些強迫勞動警察的事，他竟然夠膽死放劉德華下去，是劇照來的，放下去這樣都可以。那美國做事就是這麼亂來的啦，是不是？但是這樣美國做事亂來的話怎樣呢？有跟尾狗就可以了，是吧？有跟尾狗追隨著他就沒問題了。除了他們是搞我們新疆之外，他們也都是想著，都不是想著的了，美國也都宣布了是上調我們中國進口車、進口電動車的關稅。為什麼呢？因為美國那些車頂不住嘛，我們中國電動車平靚正，你美國的車真的搞不定，沒有競爭力。同一時間加拿大他們說，他們宣布考慮一下跟美國上調中國進口電動車關稅這個舉動，所以加拿大直接成為美國頭號的跟美狗這件事呢，我相信我是沒有講錯到的。根據彭博他們的報導就說，加拿大的國際貿易部的部長伍鳳儀，他在秘魯參加亞太經貿合作論壇會議的期間，他接受一個電話訪問，就是接受彭博的電話訪問。在訪問的時候他就說，他是考慮加拿大考慮這個議題，他說他們和美國的夥伴進行了一些公開的對話，他們都想著可能要這樣做。而美國白宮早前宣布將中國的電動車的關稅的稅率提高至原來的4倍，原本是 25%， 現在提高到 100%。 但是我都跟大家講過，就說你提供到 100% 那又怎樣？我們中國的電動車賣幾萬元港幣，那你提高到 100%， 那我們都是講緊最多都是幾萬元，十零萬港幣，好冇？即係我當佢一萬蚊美元嘅一部，係的確有啊嚇，最平嗰部。咁你提高100%關稅，都係20000美元。咁你美國嘅企業、美國嘅汽車，咁佢哋又做唔做到咁嘅價錢咧？又未必得，係咪？又未必得。咁所以其實佢提高一啲關稅咧，佢都係想睇中咗我哋中國電動汽車是賣得很好，他們想分一杯羹，所以提高關稅，令我們中國電動車的利益落入美國政府手上面。OK， 目前加拿大他們對於我們中國汽車、中國電動車的關稅呢，只是徵收 6% 的進口關稅而已，是很合理的。OK， 但會不會是上調到好像跟美國一樣是 100% 呢？這樣咁佢哋嗰個伍鳳儀就話啦，咁啊而家要討論緊呢個問題。伍鳳儀強調就話，呢一樣嘅措施係針對中國喺國內並且出口至海外嘅電動車。佢話加拿大總理杜魯多等等嘅領導咧，已經係同本田汽車、大眾汽車等等咧，就係嗰啲汽車製造車商咧，就係簽署緊一啲嘅叫做協議，要求呢一啲嘅製造商喺加拿大人口最多嘅安大略省，就是生產他們的電動汽車、電池和零部件。但他們頂不頂得住啊？做不做到啊？是另一個問題。
美國等等呢啲嘅西方國家就指控我哋中國大規模做一啲補貼同埋一啲非市場行為，導致到產能過剩。但呢啲係好戇居，有啲咩補貼其實佢可以講出嚟，但佢又冇講到。好明顯有一啲冇證據嘅指控。仲有我哋中國如果係要做咁多呢啲嘅補貼嘅話咧，其實係唔合乎規一個嘅叫做經濟效益。咁我哋中國應該即係話證明就係中國每做一部車出嚟，佢要補貼啊嘛。咁咪蝕一部車嘅喎。咁我哋中國點解要做咁多呢啲車出嚟往去市場度咧？做一部就蝕一部，唔會噶嘛？你邏輯上面講唔通啊 ？OK。咁亦佢哋都冇一個所謂補貼證據出嚟，我哋中國亦都否認咗有補貼呢一樣嘢，亦都係講唔通嘅。你係咯？你每做一步你貼一步，每做一步你蝕一步，係冇可能嘅事嚟噶嘛？係咪？中衞都話啦，呢一單嘢咧咁樣做咧，嚴重干擾咗我哋中美正常嘅貿易往來，但係美國係完全唔理嘅。呢一樣嘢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他们不是为了美国，他们不是为了世界，他们是为了他们的选票。OK， 不知道大家怎么看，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告诉明杰听你怎么看这件事。今集的时间就差不多，在影片完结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赞好，留言订阅明杰新时代频道。记得按铃铃铃铃个全部，那大家就不会错过任何的一段影片了。我们下集再见，多谢大家，拜拜。